在先前的课程中学习到，当我们把食物吃进肚子以后，这些食物啊会经过消化系统分解，最后在小肠绒毛被吸收。那么这些在小肠绒毛吸收的养分要怎么运送至全身各处呢？狐狸猫想到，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有快餐车可以送来食物，那身体里是不是也有快餐车能够把小肠吸收的养分运送到各处呢？没错，人体中有一套像快餐车的系统，可以把养分运输到身体各处，同时也会扮演垃圾车的角色，帮忙回收细胞产生的代谢废物。这个系统称为循环系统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认识循环系统吧。人体的循环系统包含血液循环与淋巴循环。今天我们先来看一下身体的血液循环系统。血液循环是由心脏、血管、血液所组成的。心脏是负责将人体里的血液送往全身的中央控制中心，血液负责运送养分到身体各个所需要的部位，同时回收废物，就像是带着外送品的外送员。血液利用血管这个管道来输送，而血管啊分布于全身，像是送货系统有自己的外送路线与外送网路。我们的心脏指挥并控制着血液的流动，像送货中心需要发布送货指令，促使送货员达成送货任务。如果有一天心脏不再运作，那人体细胞就无法及时接收血液里的养分。一旦细胞没办法工作，人体就将要失去生命了。我们把手放在自己胸膛的位置，感受一下心脏的跳动吧。狐狸猫将手放在胸膛的位置，感受到身体里面有个东西一直的敲击着。是的，这就是我们正在工作的心脏。我们来介绍一下心脏这个器官。如果啊，我们可以透视人体的话，会发现我们的心脏大约是拳头般的大小，而它是由称为心肌的肌肉组织所组成的，并且有非常强壮而且中空的腔室。心脏当中分为四个腔室，上方的两个腔室称为心房，下方的两个腔室称为心室。心脏再分为左心和右心，所以啊，四个腔室分别命名为：上方的两个是左心房、右心房，下方的两个是左心室、右心室。心脏内还有瓣膜这个构造，位于心房与心室以及心室与动脉之间，主要的功能是阻止血液倒流，保持血液啊在心脏中是同一个方向流动的。提到这么多心脏的构造，那我们来练习一下。你想想看，心脏利用收缩能将血液运送至全身，那由心脏送出去的血液是否会再流回心脏呢？ A. 由心脏打出去的血液会由身体自行吸收，不用流回来。 B. 由心脏打出去的血液会再流回心脏内。答案是 B. 由心脏送出的血液会流进血管里面，经由心脏的收缩来调节血液的流动，使血液可以规律的在身体里面循环着。所以啊，血液经由调节可以流出与流进心脏。那心脏到底是做了什么样的调节呢？我们人体的心脏啊，有两个动作，收缩与舒张。心脏的肌肉有规律的收缩和舒张时，我们称为心搏。心搏是血液在血管中流动的动力来源哦。我们可以从心脏的运作看到，它是利用心肌收缩时血液受到挤压而流入血管中，并且当心肌舒张时使血液可以自然回流，如此反复即可使血液不断地在血管中循环。心脏收缩时血液流入血管，而心脏舒张时血液流回心脏。狐狸猫这时出现了一个疑问，身体里面的心脏跳动让血液流出心脏与流回心脏，那运输血液的血管是如何分布在身体里面的呢？我们就来认识一下身体里面的血管吧。血管是人体里面运送血液的重要通道，我们可以将它分为动脉、静脉与微血管。
心脏收缩时，流出的血液会流到动脉中，血液再经由动脉流到微血管里面。而心脏舒张时，静脉会汇流身体里微血管的血液，这时血液就经由静脉回到心脏中。人体借由心脏、动脉、微血管、静脉组成一个循环系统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动脉、静脉、微血管这三个构造与功能吧。第一个是动脉，当心脏收缩时，血液由动脉从心脏送至身体各个部位，因此动脉中的血液压力比较大，动脉的管壁会比较厚，而且富有弹性，可以承受比较高的血压。最粗的动脉和心室相连，然后产生分支，形成小动脉，并且越分越细，最后形成微血管，分布到各个组织之间。第二个是微血管，小动脉分支的末端啊，会连接到微血管。微血管的管壁非常薄，只有一层细胞的厚度，它有助于血液和组织细胞间进行物质的交换以及气体的交换哦。最后一个是静脉，血液在微血管中进行物质与气体的交换以后，会逐渐汇集流入小静脉，小静脉再逐渐汇合成大静脉。最粗的静脉和心房相连，将身体各部的血液送回心脏。静脉的管壁比动脉还薄，也比较缺乏弹性，但它的管腔则比动脉还要大。有些静脉管内啊，也具有瓣膜，可以防止血液逆流，使血液能够顺利的流回心脏。我们可以发现，动脉是负责将血液送出心脏，它的血管弹性比较好，也比较厚，而流回心脏的血液是由静脉负责运输。我们从心脏与血管的图示中可以发现，心室的肌肉壁比心房厚，这是因为心脏主要是靠心室的肌肉收缩来将血液送出的，而心室送出去的血液则会直接进入动脉。此时动脉因为直接承受了心脏挤压出来的血液压力，所以血压最高，而静脉已经在血管的末端了，因此压力最小，此时就必须经由静脉管将血液送回心脏中的心房，然后再流到心室重新加压，让血液可以一直在血管中不断的循环流动。说到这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问题吧。有关动脉与静脉的比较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 A. 动脉壁的厚度比较薄。 B. 静脉壁有丰富的弹性。 C. 动脉血皆流离心脏，静脉血皆流向心脏。答案是 C。动脉壁的管壁比较厚，而且富有弹性，而静脉的管壁比动脉还薄，而且管腔比较大，也比较缺乏弹性。而人体里的动脉自心脏流出，送往身体各处，静脉血则是流回心脏。影片到了尾声，我们来总结一下。心脏，人类的心脏位于胸腔中，由心肌构成。心脏内有四个腔室，上面称为左心房、右心房，下面则为左心室、右心室。心脏内有瓣膜，可以防止血液倒流。血管，动脉负责运送由心脏打出的血液，静脉负责将血液送回心脏。血液在血管中流动的原动力主要来自心脏的收缩与舒张。人体内的血液由大动脉流到小动脉分支，再流到微血管进行物质的交换，血液会再流到静脉分支，并汇集到大静脉流回心脏中。最后给你们一个小问题，想想看，当人体需要输血、捐血或是打点滴的时候，护理师都会绑一条橡皮管，拍一拍手臂，让血管浮出再进行注射。使用这样的方式注射到的血管是静脉、动脉还是微血管呢？欢迎你去寻找答案，留言在下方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